本期原本以为只是一次平平无常的夜骑，没想到一路各种奇幻遭遇。骑车骑到全身发软，经肺暴汗，还在大山深处听到奇怪叫声。最梦幻的是，居然发现了一处神秘洞口。跟着俺第一视角沉浸式来感受下骑车探险的乐趣吧。咱们从公路旁的一条小路开启今天的冒险之旅。看这地上咋没有右转箭头呢？明明右边有一条路啊！吓我一跳！你在这里搬水？搬哪里？前面。怎么现在搬水？大晚上的一进山就碰到同类了，嘿嘿，还好不是在大山深处碰到。今晚这是怎么了啊？好邪门！莫名其妙的摔了个胸口碎大石，原来是地上有一个凸起来的木桩。我就说怎么跑着跑着瞬间给刹停了。摔车的位置刚好在这密林里面，四周安静的连个影子都没有。刚进山不是撞见人，就是摔车。难道大自然是在提醒我今晚不宜出门吗？中国有句古话叫来都来了，感觉今晚这趟旅途注定不平凡啊。这次进山夜骑，我特意开了新换的 SUV。当初为了搞定这辆能装下所有装备的车，手头预算紧，我就把家里那台闲置的19款宝马5系瓜子卖了18万。瓜子比车商给的价高了10%。之所以卖这么高，是因为瓜子直接卖给了个人，没有中间商低价收加价卖，买家也省了钱。如果大家要卖车，我强烈推荐瓜子，卖给个人价更高。这时没注意到左边草丛里面有一个隐藏的炮弹坑，一个不注意后轮就滑了进去，好在俺及时跳车才没摔倒。俺费了9牛2虎之力才把车从坑里面慢慢给弄上来。往山林深处骑了差不多半小时，这时突然看到前方地上摆着几个大箱子，心里顿时一惊，不会给俺遇到那啥了吧？都想说一声对不起，俺来晚了。忐忑地打开箱子，一看里面全是饮料水，才明白过来，刚刚那人应该是把水搬到这里来卖的。真不容易啊，走路上来估计要走好久的。温馨提示一下，户外有风险，请勿跟风模仿，视频画面可能有恐怖元素，请谨慎观看。专业运动，头盔固定机位拍摄，视频仅供娱乐消遣，无不良引导，拍摄场地均为人工开发区域，请大家对自己安全负责。这里又看到一个箱子，俺也消费一下吧，来瓶可乐补充下体能。刚喝完可乐，突然发现丛林深处有声音传来，但这个声音具体是什么声音，我也说不清楚是什么声音。还叫滚！俺怀疑是不是遇到脏东西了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大声骂他。对，还叫，还叫。好啦，不叫了，咱们赶紧跑，赶快逃离这里。山里面岔路非常多，俺一直遵循着保佑的一个原则。细心的小伙伴肯定看出来了，这一路树上有好多布条，不光今晚这个地方，俺许多视频里面都有。许多人老实说，这是俺白天提前来做好的记号，其实这是跑山人留下的标记。广东这边的山里面到处都是。哇，这里有一处非常清澈的小水坑，刚刚俺都看到好几条像娃娃鱼一样长着4个脚的动物，我一靠近，嗖一下全躲没影了，比我还怕生。目前往大山深处都走了快1个小时了，俺都怀疑是不是走错路了，越来越荒芜，
远看大石头，近看还是大石头。望着前方那一片密密麻麻的石头阵，怎么看都不像是有路的样子。但看看树枝上绑了那么多布条，说明前方应该又有路。哎呀，这每走一步都让我心里直犯嘀咕。这里是一处极为陡峭的石头技术攀爬上坡路段，看似很难，其实一点也不简单。这时都能清晰地听到电机里面在疯狂嘶吼，电流都快被榨干了。总感觉我是在没路硬走。视频里面可能看起来像平路，其实这个地方非常陡，一个天然的山间溪流石壁来的。仔细看车子上面全是俺流的汗水，和白天骑行去探险爬台阶那比起来，这儿的难度简直是直线飙升，体能消耗更快，每一分每一秒都是对身体极限的挑战。前方又被2个大石头挡住了上去的路。哎呀呀，差一点点就上去了。今晚运气背到家了，摔车不断。仔细看俺额头上的汗水在哗啦啦的流，歇了口气，重新准备再上这个障碍。说实话，现在只感觉全身发软，使不上劲，可能是出汗出太多了导致的。正当我打算长舒一口气，放松时，往前走了还没2分钟，就又出现了更大型的石头障碍。哎呀呀，看来今晚真要被迫在山里过夜了。我的车子太重了，光车子就有160多斤，俺还背着一个大包，里面装着户外应急装备，此时体力已经严重下降。通过和车子大小对比，知道这个石头有多高了吧？心里好期盼此时有个人来帮忙抬下车啊！人都要手脚并用才能爬上来。俺使出全身力气，将车子慢慢推车往上挪。此时只感觉心肺都快炸了。当我以为这就是今晚最大考验的时候，接下来遇到的各种变态路况就足以让俺彻底暴走了，直接累到全身发软，暴汗不止，最后一点点体能也彻底被榨干了。1个小时下来，只往前移动了不到20米。过程太漫长了，我折腾了好久，才总算走出那一段令人崩溃的山路。这时心里想着，怎么这条路都跑了这么久了，好像一直跑不到头的感觉，心里默念车子可千万不要出毛病或爆胎之类的呀，不然走路都走不出去。晚上一看，连树上的红布条都透着一股子诡异感。也不晓得从哪里冒出来的藤蔓，突然缠住了俺的脚，赶紧放手。
谁懂啊？这头顶上的压迫感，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此时感觉好像掉进了一个怎么都挣脱不掉的沼泽里一样，绝望而又无助。又来，今晚感觉后面一直有东西在勾我、绊我，好像不想让俺走了一样。往前继续走了许久，这时路终于变得好走一点点了，没有那么多的石头了。骑了这么长时间，都累得不行了，来首 BGM 缓一缓吧。穿过旷野的风，弥漫节奏。我用沉默告诉你，我醉了酒。乌兰巴托的夜那么近，那么近，连风都听不到，听不到。走着走着，路又变得越来越茂密了，也不晓得走了多久。此时不经意的一个侧头，发现这右边竟然有一个洞口。从外观上看，俺还以为只是一个普通的排水沟来的，准备去瞄一眼看一下。进去之前先确认下安全。好担心里面有大师兄或辣条飞出来。吼！这里在进入之前也是郑重提醒一下大家，专业运动禁止模仿、固定机位拍摄，以做好安全防护。户外有风险，仅在安全场地下进行。洞内含有引人不适等元素，请谨慎观看。哇，一下来俺都直接惊呆了，这哪是排水沟啊？看外观都有点像电影里面那种古墓的入口感觉了。这个小口是干啥用的？难道是通风口？没想到这里面还有岔路口。按老规矩，俺还是一路往右吧，这样就不会迷路了。没想到往右才走了没几米，这边洞口是被堵住了的，走不通。掉头回来，刚刚岔路口，发现这墙壁上到处都是别人刻的字。墙壁上还有这种洞口，评论区的小伙伴知道是干啥用的吗？反正俺是看不懂。这个洞里面的高度应该有2米的样子，脚下突然出现了一池子清水，非常清澈。俺心里直犯嘀咕，这是地下水还是……这地上散落着许多啤酒瓶，看来这里面还经常有人来光顾啊。继续往前走，这里以前应该是有门的。俺把手伸进去摸了摸，啥也没摸到，可惜手不够长。继续往前，突然画风一转，瞬间变得幽暗阴森了，空气感觉也瞬间阴凉了起来。总感觉这里面好像有一种神秘的叫声，俺不得不拿出背包里面的夜视仪出来看一下了。一打开，里面就有一个神秘的光点在飞来飞去，心底猛然紧张了起来。
原来是蝙蝠啊！俺还以为看到幽灵了。这里面每隔一段距离就有一个空的这种房间，也不晓得干嘛用的，看着像牢房，又像储物间。咦，这地上有个新鲜的树枝，说不定里面还有人呢。这里有一堆石头，也不知道是怎么弄进来的。越往里面走，岔路口越多，而且很多路走着走着就断了，比如像这个。我发现那个角落里有只老鼠。在里面兜兜转转好久了，一直没见到有人，越往里面越像迷宫一样，也一直没有找到出口的踪迹，也不知道这里面到底通向哪里。而且里面的蝙蝠感觉越来越多，时不时发出尖锐的叫声，呼哧呼哧着从耳边飞来飞去，让人心里直发毛，感觉再待下去可能真要变身为蝙蝠侠了。这下俺暗夜骑士的身份就实至名归了。不敢再继续深入了，俺决定原路返回。在这压抑又阴森的地方待久了，越发怀念外面新鲜的空气了。哇，终于从洞里出来了！出来发现都凌晨3点了，有种错觉，在洞里感觉时间过得比蜗牛还慢。出来才发现，原来已经过去那么久了。此时洞外面静得可怕，我这才突然回过神来，意识到自己还身处这深山之中，得赶紧骑上车去寻找出山的路了。晚安各位，记得睡觉的时候闭上眼睛，不然会睡不着。下期见。